各位学员，大家好，我是高老师。那么，再度欢迎你来到我的课程。那这个小单元，我们继续谈的是设计模式。那么这一回合呢，我就来以这一个 composite 的这个设计模式当成一个范例，来带你看看我们 DIT 的造型。怎么把它组合出这个 composite 的这个设计模式？也就是说，我们要像一个化学家一样，或者是化学工程师一样，我们关心的并不是怎么去拿这个化学的化合物，化学的化合物来用，而是我们关心的是怎么拿这个各式各样的原子来把它组合出来，成为形形色色的化合物，这个才是化学家的一个创意所在。同样的，我们软件工程师、软件的架构师也是要拿单一的造型，这种原子等级的造型叫 EIT 造型，来做无限多的组合跟创意。那么，这一个 composite 的这个设计模式，只不过是我们所要去创造出来的形形色色的一种模式，也就是一种化合物之一而已。那我们就来说明这个 composite 的这个pattern，它所关心的是什么？它所要表达的一种结构到底是什么？所以第一个，先了解它是一个多层级的。多层级的，那多层级呢？每一层呢，又是一种整体跟部分的关系，就是整体。整体跟这个部分的关系。那在自然界当中，我们常常可以看到什么叫整体，大家常说嘛。见林不见树，所以林是一个整体，一棵树相对上，对，相对上，这个见林不见树，所以相对上这个林是整体，后树是 part，OK，再来一棵树又是一个整体一棵树，那么这个有树叶。有这一个叶脉等等的有树叶，还有叶绿素等等的，所以我们可以了解树林是包含了很多树，树呢又包含了很多像树枝啦，枝呢又包含的是叶，叶呢又包含的有叶脉有这个叶绿素等等的，所以大包小，所以这个叫做 whole，这是 part。相对上，这个树是 whole，枝是 part。相对上，枝是的 whole，叶是 part。相对上，叶是 part，whole，这个叶脉是 part。OK，它是这样的一个连环的多层级的一个结构关系。所以这里你可以看得出来，树，这是包含的意思，菱形呢是包含的意思，表示一棵树包含有叶子，还有树枝，叶子呢又包含有叶脉跟叶绿素，OK，这就是它的两层的包含关系，这是一个层级的一个整体。这是 part，这是 part，然后相对上，这个又是一个整体，相对上，这个代表的 whole，这代表的 part，代表的 part，所以刚好是两个层级的一个关系，这是一个层级，这是一个层级，所以它叫做多层级的
一个整体部分关系。那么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啊，在这个关系当中会分为两类，一类叫做立府的这个对象，或者是叫做物件啊，就是树叶的部分，树叶的部分，上面的白色的部分都算，这边算是叶，因为没有再长下去的，这个没有，像这个叶子底下有再细分，所以叫后。当这个底下没有小孩了，没有小孩，这就已经到叶子了，所以白色的部分都算 leaf 的部分 ，OK。那这个部分呢，因为它没有更小的组件，所以我们称为它是 leaf， 所以不具有后的角色啊，不具有，对，不具有后的角色，因为它没有小孩了 ，OK。那么在这个灰色的部分呢，在这个灰色的部分啊，这里这个称为一个 the composite 的组合的节点，为什么？因为它里头包含有更小的东西啊，有包含树、包含叶跟枝，有更小的，所以这个叫做 composite 的对象，或者是 composite 的物件，就是具备有后的一个角色，那我们就通称为就叫做 composite component， 叫做复合的模块，或者是组合型的组件 ，OK。所以呢，从这边我们就可以归纳出来，要把整个很长的一个很大的一棵树状结构，这个叫树状结构 ，OK， 叫多层级的整体部分的结构，它是可以长很高的，也就是可以 N 个层级。那么这整个，无论你这里有多少个类，但是我们都可以把它区分成灰色的跟白色的两大类啊。那白色的部分我们就称为叫做 leaf 的对象，或者是 leaf 的类，或者是 leaf 的 component 啊 ，leaf component。那么在组合型的这一部分呢，灰色的部分我们就称为 composite 这个 component 啊 ，composite component。所以呢，我们就归纳出来，再怎么复杂的这种结构，我们都可以归成两大类，一大类叫做 leaf， 一大类叫 composite， 两种大的类。所以树跟叶都是属于 composite 的这种基类的子类 ，OK， 就归类归成两大类。那么这个树跟叶子都属于这个 composite 的一种，那枝呢跟叶呢，叶脉则可能是 leaf， 但是不一定，因为枝它底下还分成叶、叶脉等等的，所以这个要看实际的情形有时候呢，这个树枝呢又具备有 composite 的特性那它自己呢就可能没有 leaf 的特性了，因为它后底下还有更小的，所以要看情况。那如果这个树枝底下就没有再长别的东西了没有小孩，那么它是属于 leaf 的一种这个类型，也就是属于 leaf 这一个体系的一个子类所以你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在枝呢在枝呢里头就没有叶了，所以这一个结构呢比较特别那树直接有叶，但是枝就算 leaf 的一部分。那么如果你的枝是接在叶上那又另外一个结构了另外一个结构，所以要看你的这一个结构是什么才能决定出来哪个类归到 composite， 哪个类归到 leaf。OK， 但原则上非常简单，只要是属于没有下一代的、没有小朋友的，都归到 leaf。那么可能呢，有很多个 child children， 或者很多个 child 这个小孩的，都是归到
composite 啊，归到 composite。OK， 那么我们就可以来看得出来，这个就是在 Gang of Four 的设计模式里头的图啊，里头的图。所以它把它分成两大类，一个叫 composite， 一个叫 leaf， 一个叫 leaf。然后把这两个之间再把它抽象出一个共同的基类。啊，共同的基类啊，就变成所谓的啊 Gang of Four 的这一个 composite 的设计模式。那么这里有一个包含的关系，有一个包含的关系，意思就是这个 composite 呢，那么它会包含啊很多的这个 leaf 呢，还包含了自己。为什么？这个我们等一下会来对这个结构再帮你做分析。那么你这个结构直觉上面看出来啊很复杂的，其实我可以用待会会来介绍啊，也就是下一个小单元会来告诉你怎么从 EIT 那么来看这样的一个啊很复杂的一个 pattern。 OK， 也就是说虽然这个化合物看起来啊象征化学的化合物蛮复杂的，但是当我们能够理解它是从啊，这个小的原子所过成的，那么我们就很容易去理解这个复杂的结构背后也是一个简单的造型而已。OK， 所以在企业界呢，我们也可以再来看看啊，除了刚刚是树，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在企业界有典型的叫 VOM 啊，就是叫物料表啊，物料表呢啊，就是典型的这种结构体。那我们来看。假如我们要制造一个车前灯，但是我们会想这个车前灯到底包括哪些组件啊，哪些组件也就包括哪些物料，结果我们就从边来看咯，一个车前灯就包括有灯泡跟灯罩，有没有？那么灯罩本身就没有再分解成更细的物料了，但是灯泡里头又分成灯身跟灯帽。OK， 那灯帽呢就没有再细分了，灯身呢就要分成灯芯跟玻璃壳啊，这样子，所以就得出来了啊，这个灰色的部分叫 composite。 所以从这个结构就可以看得出来，然后这个绿色的部分叫做 leaf 的。 OK， 所以归到了两大类啊，两大类。所以呢，灯泡、灯身都是 composite 的这一个归到这一个大类，所以 composite 变成是一个抽象的类，然后这个灯泡、灯身变成是具象的啊子类，那么灯帽呢就变成 leaf 的子类了。OK， 所以呢，我现在只是让你了解，在这一个啊从自然界。我们可以从这一个企业界的这个物料表啊，让你来了解这一个我们在 composite 的这一个设计模式所想表达的这一个目标，也就是想表达的这个知识，也就是它的内涵。OK， 就是啊，物料表本身就是一个内涵，只是这个内涵呢，把它放进去这一个啊设计模式的。造型里头，那么它就变成内涵加造型咯，只是这个造型大了一点，是放进去的是属于 composite 的这种设计模式，也就是比较比 EIT 更大一点的造型。 OK， 好，那我们这一节课小单元里头就先讲到这里，我们马上就会来继续跟你说明这个composite 的这一个设计模式，那么跟 EIT 之间的关系，那么也来说明在 Android 里头，那代码是怎么实现的。OK， 谢谢。